妈，你现在喝什么呀？银耳，加上北沙参，还有玉竹，这个是秋冬季节的一个对燥热秋燥一种调整的一个很小的饮品。我们没有燕窝呢，我们可以用银耳，我们叫银耳冰糖，我们中间加上玉竹3克，我们再加上北沙参6克，这样的炖煮，一般呢银耳可能需要大概煮1个小时左右，应该它就会煮得非常好了。这个呢也可以上早餐，早上可以餐饮可以喝。对嘛？为什么要在银耳冰糖里面加北沙参和玉竹啊？北沙参和玉竹它都是滋阴养胃有这个去燥的作用，但是玉竹和北沙参呢，它里边含有很大的营养素，那么包括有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， 还有大量的胡萝卜素，所以这些的营养素呢，对我们的干燥症比如说眼干、口干、鼻干是有非常好的作用，很好喝，甘甜可口。